矿机。好在啦，最后才把大师傅放下来。之间又开始淹水了，换上新仪表盘，整车线束所有控制开关都全部换掉，电源开关打开，终于通电了。让你们看看炮被换下来的这一堆。装上新的油门踏板。炮也没电了，用手扳扳可以。换上新电脑板，拧紧螺丝，插头插上，加上防冻液，更换刹车泵。这个是内置刹车，加的是液压油，打紧接刹车油管。师傅加油，我在旁边看着，是不是有点过分？换排气阀，把桥里面的水给放掉。一看这种水都可以流成小河了。轮边里面也放了这么多。放完加上齿轮油。上打着火了，给他带速走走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完了，喷水！加油排刹车空气，这压力不得了，直接射到顶。开出来司机。师傅这次操作不得了，也蛮的要死。连续站了2天，也算复活了。拉着小车车撤退。Nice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呗。